打开任天堂 App， 点选动物森友会，进入画面，按下一页到第2页，点选我的设计。进入我的设计后，点选用照相机读取 QR code， 并将相机对准刚才绘出的图片，点选保存。打开游戏画面，并选取我的设计，选择上传的格位，并按下减号，点选下载，读取中。跑出对话框后，按下保存，再点选一次需要覆盖的格位。确认覆盖，此时可以看到图片变成战车画面。以上由中华民国岛皇帝陛下不专业制作。